好，那我们的3木3。3加2等于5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先看一下我们的提示物。欢迎各位来到我们今天课语半生熟的节目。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跟数字有关系。那我猜猜看，课语字当中的数字的会是什么意思呢？遊戲規則：答題節目組本大家可以同客家時，本裏邊通可能幾個種法律意思，並從一題出第一款到底馬上就係基本嘅行業嗌最熟呢。那我们第一题，两尾甩手鱼，可以直觉性先猜一下，确实跟我们刚刚3木3的动作有一点点的关联。老人操运动哦，也是有可能。马马虎虎的时候这样的，还好这样的，收手，这是马马虎虎。两尾甩手是这样摆烂，我不会，我都不会。我们这一题没有人是接近，没有，真的假的？看一下提示物。好，想象它跟手的关联性是比较负面的。负面的，还要写毕恭毕敬哎。那个很急的，我不知道中文怎么讲比较好。但香蕉是要一个4字这样开的，但2字就马上吃的。很急的，对对对。鬼，你看那个日本的鬼的好了没事啊。我是没教养。因为他刚刚说带2串胶啊，因为我们去拜访人家家里的时候，通常不会带礼物，但是这个人就什么都没带，然后就去了，这样，那感觉这个人好像没有什么教养的人，这样。我们恭喜我们的阿拉斯，哎，这题很难哎，但是他可能没有到没教养那么严重，但是你刚才的解释完全正确。两妹fin手哦，两妹fin手第二题喽。下200，生活中你可能很常会，也是负面的，比较负面的词吗？不是，请作答。下礼拜二，下礼拜二。客家人的用法是下2拜这样的，有一点不一样。买2手的鞋子，好窄的一个意义哦，而且只能买鞋子。提示：那我们生活中常用的时候，可能是你想要敷衍打发人家的时候。而且他说社交很常用的，敷衍打发人家。下字的感觉。别闹啦，别闹了，也很有机会。别闹了。恭喜我们的漫才少爷，超级厉害！哈你白，哈你白，倒数第2题喽。7皱8皱，跟时间也是有关系。请作答。不是单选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提示物，是一个小时钟、小闹钟，果然是时间有关的。好，来，请翻牌。因为我听到闹钟的时候，通常都是已经时间紧迫了，所以我的行为就会开始非常的很慌张，然后开始准备这样，就是7皱8皱。我是写很准时、很守时的人呢，因为7点8点就早上，然后我觉得那个时间听起来是偏早的，加上他的闹钟，我觉得他蛮守时的。准时。去过都知道啊，今天上班的时间是7点还是8点啊？搞混的这个状态。我们这一题的答案其实有一点点的难，可以恭喜我们的3木3得到0.5分，好厉害哦！但是为什么会说0.5分呢？因为它是指太迟了，就是你太慢了，而且呢是用在早上的这个时候。7九8九，那我们剩最后一题喽。真像噱头就是那个很像铲东西那种，对不对？对，在锄，很像锄头的名字吗？它会是什么意思？因为实际在农作的时候，你不需要那么忙这些事情，你可以把它收集多一点，就是去倒啊。不够干净，不够不够啊，不够干净。 3字这个2字这个的话，还有1字的那个对，漏了一次本机。 3加2等于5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先看一下我们的提示物。哎，知道啊，很字面上，对不对？但是请你们可以拿出来比划看看，做做看这个行为。我们通常是形容人做事很怎么样？有礼貌的人。哦。因为这个动作行为跟那个主公一样的，所以
有礼貌的人。所以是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你觉得他是弯腰有礼貌的人？是，没错。感谢道具的人，没有这种的东西的时代很痛苦，有这个的话，哇，很棒，对，很棒啊！感谢，所以会感谢的人，聪明换了聪明，让自己不要那么累啊，善用那些东西。恭喜阿拉斯可以得到0.5分。哇，很厉害！做事简洁明快，处理完善。三下腳挑兩半機，上下腳挑兩半機。漢語開就是點熟熟，你上愛講會是綠綠，啊天出愛看漢語扮生熟啊，漢語扮生熟。講日啊日係日啊日二日漢係日。日二三啊三二日啊二日漢係日，日二三四四三二日三二日二日啊漢係日。大家好，我係春餐哥，嘅數目時啊，讀恩生發地圖萬乃都有啊，從恩嘅初級天法河馬到恩嘅新個年紀啊，所以講行行事情都有數目時，當然恩嘅行業地圖。前多咯，今日是同大家來講講行業地圖有哪啲數目詞。兩妹分小五，翻譯地圖嘅兩串焦啦，兩手空空移動煙霧下當冇禮貌，嘅兩手空空嘅人啊，看到冇？嘅兩手空空是唔是款東西咧啦？因行業地圖啊，是老幾講到兩妹分小五，移煙霧下了嘅時間，千萬唔好失帶兩妹分小五時去哦。咁樣哦，千派蛇呢，兩妹分小五，咁係講你唔想本該是帶兩妹分小五嘅人去到嘢不卡，咁意思就係咁樣講，我今日都好有事情啊，唔方便啊，下禮拜我將請你來嗌不卡了，下禮拜，個拜吼對喺客家話地圖啊，是係次數嘅意思啦。個下一次用辦按客家話，唔係講下禮拜呢？個下一次啊，你用辦禮拜呢？佢哋翻譯音吼，佢哋唔了解啦。咁樣看吼，一係1、2、3，按禮拜啊，禮拜是1，個翻譯下一次啊，個是禮拜咯，個係1、2哦。嗰是下禮拜，所以翻譯嘅下一次按客家話講下禮拜啦，了解咧嗬？下禮拜翻譯要講嘅7早8早啊，誒客家話咪要啊，誒咪要講7早8早啊，唔單止要講7早8早，還要講7早8早哦，7早8早，嗰9呢隻詞啊，是係白天嘅意思，唔過。對，按客外地圖啊，佢唔單止有日出頭哦，還有中午啊，按老幾按到當朝啊，咁係講用英文呀，7早8早喊啲好行倉，日頭晒時喎咯，咁你睡啲哦，咁你睡挺久咧，你爬回父母差了，7早8早，咁為父母差嚟時都有用個身哦。呀時間你睡做一個三下腳頭兩半機嘅人咧，乜嘅按到三下腳頭兩半機咯？該翻譯就講啊，2、3下就解決了啊！該意思老啲三下腳頭兩半機意思強樣啊！該腳頭啊是鋤頭啊！你想啊，該事情嗬，你睡三下腳頭兩半機不的，還是做啲解決咧？你聽出我想啲事情嗬？唔係當過是當容易，是該做生意啦，錢有能力啦，當橋啦哦。三下腳頭兩半機，講來了哦。來，三下腳頭兩半機，上下腳頭兩半機。我們日本人會講中文、日文還有客家語。上下6根公雞。